这件作品叫连娇花。我们晓得连娇多子，一般人喜欢在结婚的时候，或者是在新屋入新房子的时候，都会挂连娇花，表示多子多孙。所以这个连娇花它的颜色呢，一般都是黄色单色的，还有红色单色，但是现在已经进步到已经做出黄色的连娇花，有红色的颜色出来，红色的连娇花也有黄色的颜色出来。天鹅好像有黑天鹅，有白天鹅，这一只呢是白天鹅的刚出生的白天鹅。你看它嘴巴，它的毛非常漂亮，人人看了人人喜爱。春天到了，各种生命都是欣欣向荣，连老树都开花。这件作品叫《雾中兰花》。在雾里面看花，花非花，雾非雾。这件作品叫五彩金扇，扇子的扇。这种花是一种野花，它本来是米色的，而我觉得应该要给它穿上更漂亮的衣服，所以呢，我就给它加上不同的色彩，把它取名叫五色金扇。这件作品叫樱花树，它是樱花，树干是力的象征，花是美的象征，所以这件作品呢，我把它看作是力与美的结合。这件作品叫圆仔花，台语叫泥鸭灰，就是汤圆那个圆，圆仔花，它的形状像汤圆，一个一个圆的，所以它有各种颜色，不同的，有黄色，有红色，还有其他颜色，所以颜色非常丰富，开花时间很长。Thank you.